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春天的季节一到看似百花盛开但是是不是也很多疾病也在蠢蠢欲动呢？最近2月从美国回来的陈正荣陈中医师呢，他回来休假几天所以丁特别邀请到我们的正荣来，就这样的一个季节容易产生什么样的疾病来跟大家聊聊天。正荣早安。早安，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安。正荣，其实谈到了春天好发的疾病，我想要先聊一聊，因为最近大陆北方这些蛮害的问题搞得人心惶惶我在看电视报道或者财经的纪录片我真的觉得这会不会成为下一波的隐忧？这的确是。那讲到这个北京的霾害的问题呢，我们首先来看一看我们整个今年的大运。依照我们呢上古的一本非常好的医书叫《黄帝内经》，《黄帝内经》的素问第67篇里面有一个气交变大论，里面就有谈到我们每一年的天气气候节气的变化都会有一个主运的问题。2015年已经正式来到是乙未年，那乙未年依照《黄帝内经》的记载是金运不及，炎火乃行。那当金运不及的时候，那我们知道五行当中的金是属于肺的，那所以以今年一整年度来讲，我们今年的肺部的问题一定要非常小心。那像今年才刚开春没有多久，我们在美国诊所就出现了非常多这种患者，来自四面八方。那所谓的金运不足，炎火乃行，我们要注意还会出现一些症状。举凡来讲，像肺病、久咳的，然后呢，因为今年的金运是不及的，那依照我们五行来讲，火是克金，所以今年呢，炎火乃行呢，整个大环境我们会看到，热的地方会相当的炎热，冰冷的地方会相当的冰冷，所以呢，整个气候会呈现一个非常极端的现象。那在美国就看得非常清楚，在美国呢，你看东岸几乎是呈现冰封的状态，像纽约几乎长期处在零下10几度的冰温，可是在西岸呢的加州却已经创下了历年来的记录，是暖冬的记录。今年我们就看到说虽然说我们古老的医书已经2-3千年前写出来的，可是它却一一的在我们现实生活中呢却在上演。那在美国就发现像冰火2重天，那我们要知道当炎火乃行的时候，依照内经的记载会出现很多症状，尤其我们大家要小心要预防的就是出血的症状。所以呢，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会发现常常我们人呢一到了这个时候，今年一开春，我们要预防一个很严重的问题。第一个，我们发怒的问题，要小心不要动怒。那有些人会开始觉得心浮气躁，好像会有一把火呢从身体里面一路往上冲的时候，有一些人呢依照他的体质的关系，然后会往他最弱的地方走。有些人他是会发高血压，有些人眼睛会胀痛，有些人他的鼻子呢会过敏的特别严重，而且没想一醒出来很多都会见血丝。那有些人就一路咳嗽，咳还咳血出来，这就是今年我们会看到的现象。那我们在今年也看到了有一些癌症的病患，像肺部的问题，原本过去呢这一年来还相对稳定，那今年一开春就出现了咳血的现象。大肠癌的患者，因为呢肺呢属金，金与大肠是相表里的，也是属金，所以呢像有一些大肠癌的病人，一到了今年便血的症状又开始出现，所以这个都是整个今年度大节气的问题。所以谈到了今年整年的大节气正荣你说跟肺脱离不了关系肺主皮毛，肺又跟大肠相表里，所以就有很多外在的疾病可能会一发不可收拾那么谈到了肺部的问题第一就想到了咳嗽我自己的二嫂我这次刚好农历过年回家，大家相聚时间比较多嘛，我就发现他几乎是24小时那个久咳就是没有停过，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我们大家都觉得他好吵可是我二嫂也很无奈，她说我中医也看了，西医也看了，而且他很多那个药已经吃到他都觉得整个人已经昏昏沉沉所以他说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那么你说你在美国也碰到咳嗽40年的病患像一直长期的咳嗽到底身体怎么了？这样可以说出一点点小的蛛丝马迹或理由吗？像我们在美国的这个患者，他是咳嗽40年，他来我们诊所看诊的时候呢，他是说呢，他40年前刚开始的时候是
一次的感冒。那次感冒之后没有完全痊愈之后，从此每年冬天只要天气一变冷就开始一直咳，然后都要咳到隔年的4月1号愚人节的时候才开始停住，一到天气比较暖和的时候才不咳。就这样子如此经40年。他那天到我们诊所的时候呢，他早上才刚吐了黑色的痰块出来。那我们要知道我们一般的痰如果已经到达黑痰，那个简直是累积在身体里面已经太久了。那像我们久咳的人一定要注意，因为久咳必虚一定会虚掉，肺气会虚弱的。那肺气一虚弱呢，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肺是属于娇脏，很娇嫩的一个脏腑。既然是属于一个很娇嫩的脏腑，它会动辄得咎。所谓动辄得咎，就是说呢，如果我们不小心的呵护它，它其实会受损的非常厉害的。如果有这种久咳的人，第一个饮食部分一定要跟他讲，一定要注意所有的生冷寒凉的东西一定要避免，否则那个痰会没有办法去掉。那有一些人呢，像这种久咳的，第一个会有2种症状，尤其又遇到今年会燥我们要知道，我们要小心，如果今年一燥，有些人一咳到他那个有时候肺黏膜会咳出血。那咳出血的时候，我们在用药的部分，我们就必须要加上一些修补肺壁的药。那像我们美国那个患者，那他算蛮配合的，跟他讲说所有的生冷的东西都不能服用，平常呢要请他多喝点姜汤，在水里面的这些海鲜比较寒冷的东西尽量避免。那像生冷的像生菜沙拉、生鱼片也尽量避免。之后呢，他就是服用我们的水药，大概服用2-3个礼拜之后，基本上已经痊愈了大概80%。所以主要是跟我们吃的东西一定要小心有关，因为今年整个节气是燥，金跟肝就是金跟木，木就是我们的肝脏，金本身是克木，但是我们要知道今年是金运不及。那金运不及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我们的肝木如果它旺起来的话，它反而会反侮到肺，因为原本金应该要去平木，今年的整个大节气金是弱的，火会特别旺，再来呢木头会反侮到肺，所以我们的今年的脾气跟情绪要相当的小心，要平稳，否则这个都会让我们的咳嗽很难以治愈。像中医在辨别这个久咳的部分，有一些久咳已经咳到肺部已经有点痉挛了，咳到肺部支气管痉挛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下一些比较润肺的一些药物，然后让它整个肺的肺壁、肺泡它的比较水分要比较湿润。当水分比较湿润的时候，精有办法去生水，水就是肾脏。当肾脏的力量一强起来的时候呢，这个状况就会减轻很多。因为呢，久咳通常会伤到肾脏，我们会知道有一些人一咳底下的尿都咳出来了，这个都是伤到肾气。所以我们要鉴别它到底是第一个它有没有痰，第二个它咳的时候会不会干燥，第三个有没有出现血腥味，第四个呢，他咳的时候会不会小便会出来的现象。根据不同的现象，我们就知道他的脏腑已经伤到了什么程度，然后根据这个部分来对症下药，那其实都一般会收到不错的效果的。刚才郑龙你说有一些女性如果说她一咳嗽就会有点尿失禁嘛，就会尿跟着出来这个都一定是伤到肾丁丁有一次跟一个大姐在聊天，她大概是67岁，她说她以前就觉得身体还蛮好的，65岁之后呢，有一次就是一次感冒，好像呢这个感冒没有断根，但是她觉得她该吃的药该看的医生也都看得差不多了，但是大概1-2年之后，他就发现他只要一咳嗽就会有尿失禁的问题。后来他去看了泌尿科，看了妇科，好像也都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就有个医生跟他说，那没办法嘛，因为你好像我们在泌尿科检查，你好像这个泌尿系统也没有问题嘛，可能是膀胱比较下垂所以容易被压迫到。那将来呢，如果真的你觉得造成你生活很大的困扰，我们可以把这个膀胱做一个垂吊术之类的可是这个大姐就会觉得说，难道没有办法藉由一些饮食疗法或者中医的概念来做治疗吗？那像你们在门诊当中，我想也应该会遇到很多的妇女有这方面的困扰。这个以中医来讲，这个其实下焦呢已经寒掉，那当下焦比较寒湿的时候，你一咳的时候它会容易失禁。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并不是说非常难以解决啦。一样，第一个饮食方面，生冷的东西一定要避免。
第二个呢，要常常喝点姜汤。那第三个呢，如果我们家里方便用灸，就是用那个艾草用灸的，在我们的肚脐跟关元呢，能够呢每天灸个半个小时，如果没有办法每天灸，隔天灸个1个小时也可以，让我们下焦一暖，下焦暖起来，那我们呢，第一个我们咳嗽这个就不会漏尿，对，当我们的肾脏的力量一强起来，然后再来呢，膀胱力量会加强。好，这个是完全透过可以用灸的方式，还有饮食的方式来做调整的。这个是女人们家的问题。那么有关男人呢？譬如说，当他因为射腹腺人家说这也是一个长期的比较年老的疾病嘛。当你活得越久，你的射腹腺的问题好像呢就会如影随形哦。所以有些大哥他当然可能哦，他不像我们女人会有尿失禁的问题，他就是每一次去上厕所滴滴答答都要上很久，是不是在什么样的状况下他就要意识到他这方面是有问题的？其实呢，下焦寒的问题不论男女都有，然后像那个尿失禁的部分呢，其实男女也都会发生啊。女生呢跟男生不一样的地方是，女生是有子宫的问题，子宫肌瘤的问题，那男生呢应该就是像射护腺的问题。不管我们是子宫里面有肌瘤或是经痛也好，那或者是说像射护腺肥大，其实病因都是下焦太寒湿。那下焦太寒的时候呢，以男生来讲，中医来讲，怎么判断他射护腺有肥大？他的脚是不是冷的？如果他的脚常年都是冰凉的，然后呢，你再看他的手掌呢，常常会觉得有点干干燥燥的，甚至有点脱皮的现象，这个就是射护腺有肥大。再来他尿尿常常滴滴答答，小便常常淋漓不尽，这3个合起来，我们就可以判断说他的射护腺开始肥大。那以射护腺肥大的状况呢，我们中医怎么处理呢？要让下焦暖起来。下焦暖起来，第一个患者首先每天一定要走路。走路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运动，每天至少走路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因为当我们人在走动的时候，阳气会不断的起来。我们是说是走路哦，不是说跑步哦，是最好的运动。当我们在不断在走路的时候，全身的阳气会启动，尤其呢走路我们会锻炼到我们的2个脚力。当2个脚力不断在动的时候呢，我们的下焦的部分会暖起来。好，所以呢，第一个射护腺有肥大的人也一定要保持走动，绝对不要坐在那个地方都完全的不动。第二个呢，寒湿的东西、冰冷的东西尽量避免。好，因为有一些人是射护腺肥大，但是也有一些人他因为射护腺肥大最后转阴了，变成射护腺癌。什么情况下会转阴？就是当我们的体质越来越偏酸。我们要知道癌细胞它最喜欢我们人体是什么环境呢？有4个，第一个又阴，第二个又寒，第3个又湿，第5个又酸啊，又阴又寒又湿又酸，这4种呢合在一起就是癌细胞最喜欢生长的一种体质。所以我们要尽量避免，我们吃的东西要尽量偏碱性吃碱性的东西，阳气重的东西为主，这样子可以避免掉癌细胞的生长。再来，我们下焦要保持温暖，所以灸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平常自己都可以保养，在台湾是非常方便啊。自己我们有那个艾条、艾柱我们自己都可以使用，在家里面都可以使用。灸关元穴，关元穴灸完之后要灸足三里，好，把那个热能往下导。让整个热力呢能够往下流通。当我们的热力一往下流通的时候，寒湿一散，那这些症状因为因寒而起的症状都会有所改善。那么我们今天邀请到从美国回来的陈正荣陈中医师聊到了今年整个大气的一个问题您说跟肺有很大的关系所以从丁丁自己我最近就是眼睛不断的在发痒然后红肿一直到我听到很多的长辈朋友就觉得好像最近春天到了，这个皮肤瘙痒的问题，鼻子过敏的问题，甚至有一个大哥说他痒到整个后背就是整天怎么抓都是痒然后他到医院说拜托给我止痒的药膏，可是呢也没有办法止痒。后来那个护理师就跟他说，不然这样好了，你回去去冰箱拿冰块叫家人帮你冰敷，因为冰敷也是止痒的一种。可他就不懂为什么身体会不断的一直发痒。其实我觉得痒比痛还要难受对，我们要知道身体在发痒的时候，有时候是因为我们肝脏里面有一些毒素在往外面跑。那今年整个大运当然是金运不及，所以当金运不及的时候，肝的力量会更强。
尤其是现在春天到了，春天本来就是肝脏最旺的时候，所以呢，如果就是我们的饮食的部分常常会伤害到肝脏，因为我们现在有时候饮食的部分常很多人工调味剂啊，有一些人工的化学的东西进到身体里面，那我们肝脏要进行排毒。当肝脏要排毒的时候，但是呢，有一些人呢遇到本身脾胃功能虚弱的，或是心脏力量比较薄弱的，他要发出来的力量就不是这么强，他要代谢出去就比较不是那么容易代谢。我们一般人可以透过大便小便代谢，但是如果当我们的脾胃本来就比较弱，或是呢心脏力量本身就比较不足的，他有时候就会只好透过发痒的方式。那这些都是一个指标，一个征兆，告诉我们说我们吃的东西已经出现问题，我们的肝脏已经跟我们说它已经有侦测到我们身体里面有一些异常的东西储存在我们身体里面，而且它不好排出去，需要我们来注意。所以呢，当我们有这些症状的时候，我们要知道，因为今天是炎火乃行，炎火乃行很多症状都会往上爆，有些人呢会爆眼睛，就好像长针眼，鼻子里面他会觉得说好像什么东西要冒出来的感觉，甚至呢有些人的耳朵呢也会出现很多有点烂的现象，这个都是在往上冒。然后有些人会开始牙龈肿痛，这个都是我们人整个一个心脏的活力没有办法往下降了，一直在往上冲。治疗的过程当中，我们自己本身第一个我们吃的东西油腻油炸的东西要尽量避免，因为油腻油炸的东西它会刺激，它会让我们身体的这把火更往上冲，所以我们像一些比较炸的东西尽量要避免。然后呢，我们在薄荷的东西皮肤痒的时候我们可以泡泡薄荷水，或者是煮点浮萍，像泡澡一样，或是放点苦参泡澡，能够让它呢整个代谢能够比较好代谢。那另外呢，如果发得非常厉害的时候，通常我们可以在耳尖放几滴血出来，不是很多，就1滴2滴3滴4，就几滴。那我们放血的时候因为其实像放血针放血片，应该像大家如果家里面有糖尿病的患者有时候自己不是每天都要做一些检查吗？我们就用那种在我们的耳尖上面，耳朵的尖端上面要用消毒酒精酒精稍微抹一下，然后呢轻轻的稍微在表皮按揉搓之后轻轻的点刺一下。那我们身体里面如果有多余的热能邪热的部分，它会自己冲出来，会有一些黑血或是热血，它自己会散出来，然后我们就用卫生纸或是用棉花把它擦掉。有时候我们不用刻意去止血，当它的热能已经散得差不多的时候，它自己会止住的。我们不要小看这个放血的动作，这个叫去瘀生新。什么叫去瘀生新？就是把身体里面一些瘀的东西，我们大家有听过，在台湾的话呢，像太极拳这个部分应该是蛮常见的。那太极拳我们应该都很熟悉，叫四两拨千斤。什么叫四两拨千斤？就是它站在一个地方，它可以用很小部分的力量，却可以拨很大的力量，四两拨千斤。我们要想我们放血是这个样子放血也是要四两拨千斤你会想说，我们人体这么多血，每个人身上血液这么多，放个几滴出来，这个对症状缓解有什么帮助？这个其实就是阿基米德的抗力点。阿基米德，我们大家如果知道那个阿基米德，他不是讲过一句话吗？给我一个支点，我们就可以撑起一个地球。好，所以我们只要找到那个点对了，我们可以用小小的部分的资源，可以让我们整个身体的代谢带动起来。大自然本来就是如此中医是非常有趣的，它是完全符合我们大自然的变化跟规律。那我们只要懂得呢，在这个大自然的变化规律当中呢，去找到这个抗力点，找到这个杠杆原理，不管是针灸或是说放几滴血出来，它可以推动我们整个新陈代谢，起一个非常大的变化。所以今天跟陈正荣中医师聊到了今年整个大气节气跟肺有关系，但是肺主皮毛，所以有很多的症状就会从我们的皮肤、眼睛、鼻子、耳朵过敏这些发出来。那么另外呢，肺又跟大肠相表里，所以好像有很多肠胃道的问题也是如影随形因此下次的节目当中，我们会继续跟正荣来聊这个问题。正荣，我们就下次见啦。好，下次见，拜拜。好，拜拜。